用诗歌带咱来敬拜上帝。今日姊妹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咱全世界所公定的这个世界圣餐主日，所以咱若伫遮同心主的敬拜，也要透过圣餐搁一遍来见证上帝的救恩、耶稣基督的疼，也见证咱兄弟姊妹做伙同组织，做伙同领一样的圣餐，见证合一三疼。这是咱基督徒上大的一个改变。愿主通过圣经的话，搁一遍来提醒咱，咱大声来祈祷。主，我的上帝，感谢你赏赐阮这款美好的时刻，因为阮要经历着上帝你的同在、你的救恩甲你的祝福。阮特别伫圣餐的中间，看见圣神的临在，耶稣基督的救恩对阮生命的改变。愿阮大家人伫圣神的启示中间，领受到这款的行动的开力。感谢基督，靠耶稣基督的性命，阿门。今日姊妹，咱今日有读两位圣经节两位圣经节看起来无什么关联，但是我有去感受到真重要的圣经内的教示。头一段圣经是上帝咧宣告，伊的圣殿伫倒位啊？上帝伊的殿要起伫倒安尼？伊大声是问讲：天是我的座位啦，地是我的脚垫啦。你所看会到的，就是我的位啊。恁要去倒位，甲我起宫殿什么所在要互我安歇呢？看起来意思是讲，恁是用什么款的办法你拢无法通超越着上帝的全能随时随在嘛。所以伊甲伊的重点讲伫遮，讲这一切是我的手所做的，这个拢是我的。伫这段以赛亚的宣告的中间，后壁段这段话真要紧。讲你所看会到的宇宙拢是我的，我重视的是甚物呢？讲我要看顾是困苦、心灵痛悔、听我的话、行为的人。换一句话来讲，是上帝便要伫遐的忧心痛悔，要伫遐的敬畏上帝、听主的话的人的中间，什么人伫遐有一款的心思，有一款的敬畏，我就伫迄个所在。咱咪当换一个角度，是耶稣所讲的。你就爱尽心、尽性、尽力听主你的上帝。第二段经节，咱搁较熟第二段经节，咱拢知影讲，这首诗篇足水的有人来编做一首诗歌。伊讲兄弟姊妹，咱做伙徛起，是我尔啊好，我尔啊欢喜，好佮欢喜，安尼表示。会当讲的好，拢讲出来就对啦会当表达的。伊讲好到什么程度？用两个譬如来讲，讲通比平贵气的油添伫头壳顶，贵气的油流到喙手，就是阿伦的喙手，佮流到伊的颔棍安尼。这嘛，塘边黑云山的露水流到色安的山岭，伫遐有上主应允要赐福，赐永远的活命。这段话，伊咧强调讲，有一群人，兄弟姊妹，大家三和谐、三疼、三自责，做伙来徛起，这款好，亲像油倒伫阿伦祭司的头壳顶，佮流到伊的喙手，佮颔棍，佮亲像黑云的露水安尼，滋润规个色安，规个耶路撒冷城。尼遮嘛是咧印证耶稣基督的第二个诫命，讲恁着听厝边亲像家己。今仔日咱要伫这两段话中间来学习，而且咱会当做一个中心的学习啦讲上帝殿宇是伫倒位啦？拄则已经咱读过啊。天是我的宝座，地是我的脚踏椅这是中文的。讲人无法度为着主来起殿宇啦，无法度为主来起什么殿，讲伊住会落的。
你要什么所在，互上帝安息呢？天甲地拢是伊的啊，你要哪去？去的所在是要互人去见证，也是讲互人去经验上帝的威严、上帝的伟大。因为上帝亲手来创造宇宙万物，安尼咱听起来知影讲上帝所要求的敬拜，一个互上帝欢喜的殿是伫遮的人的中间呐。讲伊看顾谦卑痛悔的人，也爱遐会听叹伊的话，我的话的人。但兄弟姊妹，若是照遮的话伫遐来整理起来，上帝殿伫倒位呢？上帝殿就是伫兄弟姊妹和睦相处的所在。上帝殿，你要四界找拢是啦，所以咱足侪人爱去山野、去山拿。看迄个大山大水，看足水的，遐有上帝，因为你有看见上帝创造的即个伟大嘛。咱有的人爱去菜市啊，爱去人多的所在，因为伫遐看见讲上帝所创造的人，安尼讲百样人吼形形色色，有欢喜跳跳，有闹热运动的，有遐热闹的。遮个人的中间看见耶稣基督的听，所以意思是讲，当咱若去领受到这款的祝福，上帝的殿就是伫遐个和睦相处的兄弟姊妹中间。伊甲这两款譬如，咱伫经文已经读过吼，咱伫这个所在大纲内底讲，亲像珍贵的香水就对啦，压伫亚伦的头壳顶，佫亲像迄文山的甘露降伫锡安山。兄弟姊妹，咱讲贵重的油吼，咱迄个和合本的圣经讲是贵重的油，就是一种香油就对啦吼，一种迄个圣油，这是咧代表什么？讲即阵人三疼，亲像油抹伫亚伦的头壳顶，表示什么？这是一种属灵的祝福，是一个神圣的祝福，是出来记第30章22节到25节，伊安尼写讲。上帝交代摩西讲，讲你着取上等的香料啦、香料，就是流质的木药6公斤，香的肉桂3公斤，香的菖蒲3公斤，桂皮6公斤，龙角圣素的公秤，以及橄榄油4公斤，安尼。哇，遮个物件吼，咱若较有咧插着遐中药的人，就知影讲，这拢是足贵气的香料啦，吼。伊讲遮个人就是要来做什么？照做香料、香料的方法调和，做通抹的圣油。迄个圣油是安尼做起来。所以今仔日有诶，咱若去迄个以色列旅游啦，吼，因有时拢会做一寡。袂讲阮这是以色列的香油，就用即款照即个比例落去做，别人买倒来有咧做抹油的，有的人是白疼，为着以抹油祈祷，迄款神圣的意思。但第30节伊安尼写，讲你着甲亚伦甲遐个囝抹油，互因分别做圣，做祭司服侍我。兄弟姊妹，一个。兄弟姊妹和谐三听聚集的所在，就是一个有上帝属灵的祝福，亲像用圣油抹亚伦伊的头壳，然后迄油吼足巴足的，讲天伫头壳，搁流到喙鬚，流到颔棍，表示足丰富的、足丰盛的。普通咱若抹油，就一点仔就有啊嘛，而且油真正。丰盛表示上帝祝福的大的气力甲祝福，这是图内底咧讲到迄抹香油吼，油抹伫亚伦头壳顶即款的图啦，迄个图的示范安尼吼，这有人用迄个图片来示范一下。这个油是代表讲有三听兄弟姊妹做伙。领受这个祝福，迄个祝福，因为你的三听要有这款亚伦的祝福，你
兄弟姊妹，这个疼，事实毋是只干那拢教会圣会啦。你的家庭若生疼，你的厝逐日拢是领受圣油啦。兄弟姊妹，是大是小，生疼好孩，迄个是一个神圣的祝福，是油抹伫这个祭司亚伦的头壳顶。搁一项是讲血文的甘露，吼，是血文的甘露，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血文的甘露，咱了解这个地理的方面啦，吼，因为血文山是伫以色列，无伫以色列国哦，是伫北平，吼，北陵。血文山差不多2800几公尺啦。事实无咱台湾的玉山遐尼悬，吼，咱台湾3000公尺以上的吼，才有算关山嘛。但是伊遐的地理真特别，因为真特别，伊伫巴勒斯坦地区的北平，因为巴勒斯坦拢是真炎热的所在，嘛是较低的所在，所以北边的山常常会有迄个雪，有迄个雪，迄个雪吼，当雪若扬起的时阵，就会流落来到南平，规个巴勒斯坦就是以色列的境界，就变作约旦河。意思讲，迄个源头是对血文山的雪的水流落来，这雪水安尼。这血文山咱若去看这张图吼，上正边迄个血文山上悬吼，一直落来，大概伫以色列境界吼，亲像以巴路山啦、基利心山就算悬啊。耶路撒冷嘛小可一个山轮啊，比例形差不多安尼。伊海平面吼，迄个加利利海甲死海拢是比海平面更较低的，所以血文山伊的落雪水真侪，约旦河的水嘛，真侪加利利海的水就对吼。它伊的原理吼，迄个圣经的解释有写讲血文山的迄个冷气团吼，因为足冷南平热嘛，所以迄个冷空气往南落来的时阵吼，咱知影讲，咱若咧食冰有无？食冰一个冰水吼，放伫倒仔顶，迄个冰外会结露水对吧？吼，迄个倒顶嘛会一点仔水，因为伊会甲附近的空气甲结做伙，所以迄个热气的水蒸气就结做雾就对了。伫迄个地面上安尼，所以讲即个雾会当送几百公里的吼，叫做喷雾流。伊家称呼讲这是锡安山的造雾机啦，因为伫以色列所在落雨无介济呢。所以意思是讲，若用一个人生活的角度，耶路撒冷会有遐尼滋润。咱知耶路撒冷是一粒山轮啊呢，吼，锡安山嘛。我捌去参观过吼，因竟然有法度人对迄个远远的所在挖一个水道啦，吼，一个水的路甲引入来伫即个耶路撒冷，才有水通好啉。所以咱知影讲，迄个有一个安尼山轮内底真侪水，通好互遐个锡安山遐个耶路撒冷的人通用、通啉、通洗。而且因为有迄个血文山的雾搭伫整个的即个锡安山，所以互遐个树木、遐个花草会当有滋润。所以徛伫锡安山的人，有一款血文山的甘露，就是感受到一个真水、真美好、真会当伫遐生活的所在。安尼表示什么？表示讲基督徒若三句接三听吼。亲像锡安山有甘露呢，有雾呢，互你感觉讲这所在会当生活一啊。咱看见历史上有真侪的迄个叫做古迹废墟。讲较早吼，这是一个大城市呢，像是伫南亚有真侪款废墟，伫咱伫即个即个拉丁美洲嘛是吼。后来。所有的这考古学家研究讲吼，会变做废墟有两个原因，一个是哇，迄阵着瘟疫，人拢死，所以就走。第二个原因是无水啊，遐无水就无法度人生活。今年咱台湾吼，有足侪风台，拢无经过咱遮啦吼，足大家拢在想，拢议论纷纷。
风台要来也唔去，啊唔来嘛唔去呢？伊风台若无来，咱台湾就无水呢吼。啊，所以吼，咱又爱又恨对无？啊，所以咱台湾人对风台迄个经历是足深的啦。啊，无论你有经历过风台的毁坏，你会感觉讲风台足惊。毋过你有感觉讲哦，风台来，互咱的水库拢有水，咱嘛感觉讲好佳哉，有水来。嘛有人讲风台来吼，甲咱台湾一寡垃圾拢扫了了安尼吼，水甲清气安尼。啊，所以咱生活上有风台，是咱台湾人的一种日常的经验，你我拢有的经验。啊，那安尼迄文的山的甘露，就是犹太人是锡安山遐个人会共同的领受，讲哦，好佳哉有这上帝创造的，互阮领受着祝福。啊，所以对伫这段经文所发现的学习是，兄弟姊妹三做伙，有亲像神圣的祝福阿伦的油。有亲像甘露来普遍坎伫锡安山迄款的美好，树木拢会当生长。啊，这是有几张图吼，咧讲到远远的山就是锡文山。啊，这是对以色列的境界翕过去的吼。啊，这积雪的时阵，锡文山是安尼。啊，会使讲是真壮观就对啦吼。啊，伊形成这个雾甲露水安尼。兄弟姊妹，三听好好，做伙徛起。伊讲，只有耶和华所命定的福，就是永远的生命。所以，上帝所赐福的是一定照主的旨意、教示、欢喜、自执三听的所在。伊有领受祝福，伊要领受永远的生命。蒙福的生命，是因为咱和睦三甲徛起。敬虔敬拜，花罪敬信。对伫咱拄则读的以赛亚书，讲上帝伊疼惜、伊看顾遐个困苦、心灵痛悔，听到我的话就惊畏的人。诗篇佫讲，咱兄弟姊妹若三听和好，咱迄个所在就成做一个有上帝命定的福气，永远的生命。兄弟姊妹。那安尼，咱福用教会要怎诚做上帝的殿呢？照这话真清楚，伊教咱就是安怎？讲咱逐个人有迄个基督徒有迄个灵内底谦卑痛悔，咱爱听主的话，咱兄弟姊妹和睦相处。咱要搁一遍，把这话来搁一遍来做分析学习啦吼。兄弟姊妹，三甲自执，这是上帝的殿。这是上帝领受上帝祝福的所在。当兄弟姊妹，咱这几天嘛有听见，咱的这个疾管局吼讲啊，咱10月13吼就要开放咱的国门啊。意思讲外口人入来吼，都无要什么禁啊，因为你都爱顾家己的身躯啊。咱的疫情2冬外吼，搁较厉害，大概都已经到遮。虽然还佫有足侪人感染啦，但迄个感染已经有点仔像流行感冒安尼，到厝休困一个，食一个药啊，安尼就无代志安尼。所以，咱迎接疫情的解封啦，咱的开放，咱国家的门，兄弟姊妹，咱更较要紧的是，咱要安怎透放，咱要安怎开放，咱回归迄个健康的生活，咱无搁再互迄个阴影，甲咱食掉的。咱无搁再有惊吓的心，咱爱心灵爱解放。这是咱教会也好，你的家庭也好，你的生活也好，你的工作也好，你的亲人也好，咱做伙。所以牧师嘛鼓励欢迎兄弟姊妹，咱搁倒转来到教会，经历着拄则咱所读的圣经，以赛亚书，经历着诗篇，兄弟姊妹三甲好好徛起，迄款的美好。因为这个才是上帝所祝福的，这是上帝所应允的。咱做伙经历着蒙恩属灵的家庭的生活。那安尼，咱搁重新恢复拄则咱所读的。咱要经历是安怎经历？第一，伫主的内面常常谦卑痛悔。咱的生命受改造，咱会成做一个圣洁的子民。咱的教会，咱讲祝福的福音，咱讲恩典的福音，但是咱袂使袂记这咱的教会，咱要诚做有受祝福、蒙恩是咱的前提，是咱
欢喜认罪，欢喜伫主的面前改变咱家己。所以咱的教会袂当避免来讲迄个认罪的假事。罪，因为罪就是咱甲上帝隔断的一个原因。这也是为何上帝伫以赛亚书内底甲咱讲的，伊讲我要看顾的是困苦、心灵痛悔、听我的话就敬畏的人。因这是一个基本，啊无咱定甲主求这求迄，但是上帝讲啊，你有忧伤痛悔无？你有悔改无？你有改变你家己无？咱人若无改变，咱就袂当成做一个承受福气的器具啦。迄个福气拢对咱边仔流过去安尼。所以以赛亚书59章第1节甲第2节咧，甲咱提醒讲，就知上主的手骨毋是上帝救袂着人，讲手毋是上帝救袂着人，伊的耳孔嘛毋是伤重，也袂听见啦，毋是手底耳孔无听见。伊讲是因为恁的罪恶，将恁甲恁的上帝隔绝，恁的罪过，互伊的面越走，毋听恁的祈祷。咱真清楚知影讲，咱无论敬拜安怎虔诚，安怎偌迫切祈祷，咱若无伫主的面前讲啊主啊是啊，我忧伤痛悔的心，伫你的面前求你赦免，求你洁净，求你互我伫你的面前得到清气。无有人家己自信自我讲我拢无犯罪，我拢无毋对。那安尼已经甲上帝隔离啊！是咱常常伫主面前求主赦免，咱所讲的话，咱所行的、所做的代志，咱所想的事有违背主的。啊，这是头一个。第二个是爱听主的话啦。咱基督徒大家三听好好，咱学习主的话，热心研读圣经，追求真理，甲主的话教导。咱教会今年在推动四句读经，有迄个用声音来读的圣经，咱一日读一段，读2章，啊，一年读几本的圣经。咱嘛有新眼光的读经，互咱逐日照一段经文，而且来灵修。咱今年有真侪小组推动迄个 RPG 的复兴祈祷的小组，大家人透过视讯啊，3、4个、2、3个、5个，大家做伙祈祷。啊，足侪人见证着讲，迄款大家互相提醒读圣经，啊，真侪小组拢会互相来赶进度，讲你读了未？读了的人爱回应哦吼。啊，咱大家3、4个伫暗时看是9点啊，是10点，大家做伙来上网，啊，大家做伙祈祷。啊，这是城里周的三甲组织何等的好，何等的水的一个见证。咱基督徒，佫都爱和睦相处，的生活，真做活出疼的健康的教会，这是咱教会使命的宣言嘛。基督徒要安怎和睦相处呢？讲是较好听，咱都爱先避免这的事。礼拜五，咱的魏鹏长老咧带咱祈祷会时，有其中一个祈祷讲，求主帮助咱看清家己的罪，咱爱警醒家己来断绝批评甲论断。伫教会内面，大家人会歹，拢有可能会显露啦。但是用批评甲论断，会互迄个疼无去，会变定罪。所以咱爱彼此包容，来彼此饶恕。这个兄弟姊妹三听好好，才会当形成。啊，无大家拢讲你的歹，你的歹，啊讲用啊话，啊讲遐人的后壁头话，哦，大家听到讲，这个哪是疼的所在啊？大家就赶紧要闪啊，敢毋是？啊，所以兄弟姊妹，咱要真做一个弟兄和睦同居的所在，就是爱讲祝福的话、鼓励的话、肯定的话、正面的话。咱定咧有一句话讲：口甜、脸甜、心甜。这毋是一个表面的，是真正出自心底。因为你有拄起伫主的面前认罪、悔改、求主赦免，你就无搁再有迄个罪的控告啊！你就无搁有处处看人的歹，啊，指责人的毋对，啊，嫌人无好，是你有主的疼。所以咱嘛定咧讲，你的心若正，你若心若有疼，你的心若水，看逐项事代志拢水，逐项拢好。啊，逐项拢好食，啊，若无吼，山珍海味伫你的面前，你嘛感觉讲啊，嫌这嫌迄，伤咸伤正，敢毋是？过来，咱富强教会要经历一个兄弟姊妹好好同徛起，
爱领受亚伦的恩膏甲能力啦。所以亚伦的恩膏是表示什么？亚伦要真做祭司，真做上帝的册用。咱每一个基督徒爱当心接受门徒的操练，活出侍奉主的生命。啊无亚伦的恩膏是要创啥？迄个香油抹落芳芳，啊就过去啊吗？毋是啦，迄个香油是代表上帝的祝福，互亚伦来服侍所有的百姓，为着百姓的献祭来求上帝的恩典甲祝福。所以咱逐个人，既然请日子要好好徛起，就是咧经历着亚伦的恩膏、亚伦的膏抹、膏油。啊，你有膏无用啊？有膏油你无去运用，你无去行出来，迄个膏油就变做无路用去啊。所以咱兄弟姊妹欢喜受造就，欢喜受操练，欢喜活出侍奉主的生命，啊，而且是代代门徒的培育安尼。最后一项讲赢子迄文山的甘露滋润啦，迄什么意思？咱拢要做伙赢子上帝生命的活水。迄个露水，咱就是爱追求灵命的更新、滋润甲丰盛。咱有上帝的灵命伫咱中间，咱才有迄个快乐，咱才有迄个迫切感，咱才有迄个乐意，咱才会欢喜甘愿，咱才会感觉讲得时不得时，我拢愿意传福音，因为这是圣神互我的一个催逼，这是圣神互我一个吊命，这是圣神互我所互我一个使命，因为圣神用这款迄温山的甘露滋润我，咱开力见证福音，咱做咱的遮的幸福小组的同工，因嘛是安尼拼命准备邀请遮的慕道友，啊，就担心讲啊，你今仔日要来啊，毋来吼，有诶临时甲你讲啊，我都交通无方便，有时讲阮兜有代志。迄是心内足大的一个重担呢，但是因为欢喜要做传福音的工作，哇！大家小组拢有经历讲，哎呀，因所求的吼，上帝赏赐因讲较济，啊，所以哇，各小组拢吼足侪百姓来呢，啊，这是上帝恩典，啊，这嘛是圣神恩膏所带来，毋是靠人的办法，靠人的气力，所以兄弟姊妹，结尾来讲，咱。疫情过啊，咱真侪兄弟姊妹毋知有别人感染2届嘛有啦吼，啊都感染都不舒服，到厝休困一下安尼，咱是毋是大家相招？你看去讲啊，你一个身躯边的较早拢定伫遮，哪会无看到？你敲通电话甲关心，讲兄弟啊、姊妹啊，最近好无？咱教会即马闹热起来安尼，赶紧转来啊吼！迄个兄弟姊妹。好好吼，毋是咱家己享受尔，是招较侪人做伙来领受即款的祝福。英国有一位诗人吼，16世纪的诗人叫做约翰多恩吼，有写首诗啦。伊首诗讲：没有人是一座孤岛，就足出名的诗。啊，有的人吼，迄诗写啥袂记啊，毋过当即句话足出名就对啦。无有一个人，你逐个人毋是一块孤岛啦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。既然是安尼，有时咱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咱在厝吼来上线上网，也是线上直播，有影袂歹，咱伫遐真方便。但是这毋是咱生活的全部，嘛毋是基督徒灵性进步一个永久的办法。因为你爱甲兄弟姊妹三甲好好，才能见证你所领受的信仰，敢毋是？你爱扶持遐软弱的，关心遐软性的，爱接受造就。啊，服侍上帝，服侍人，啊，这物件你敢若单纯用网络看影像无够，所以伊特别咧讲，咱人毋是一座孤岛啦。我家己住伫故乡的小岛，我嘛知影讲，迄孤岛偌艰苦的。迄若风台来，天气歹吼，连食的都无够用咧，你会感觉足烦恼，讲哪会赶紧天气赶紧好起来啊？迄孤岛毋是。一个永久徛起，感觉足快乐的所在。若天气好，啊，生活好过吼，袂歹。啊，若拄着困难，你会感觉讲足孤单的。那教会咱兄弟姊妹，大家相招，有诶兄弟姊妹
鼓励伊无怪受疫情的惊吓，大家和睦相处。因为孤岛爱连做伙一块大地的土地，叫做大陆的地。这个诗一段话是安尼讲：无人是一座孤岛，会当自全啦。每个人拢是大陆的一片，整体的一部分。如果海水冲掉一地，欧洲就减少。亲像一个山角失去一角，像是你的朋友，也是你家己的领土失去一块地。大家人合做伙就是一块大的土地。兄弟姊妹，咱无人是一个孤岛，这是这个诗人的想法。无人是一个孤岛，但你有甲人结连做一个大陆无？大陆的地，你也招兄弟姊妹做伙经历到上帝的同在，经历上帝的祝福。愿咱经历这款的祝福，咱的教会就是一个上帝的殿，毋是咱的礼拜堂去外水，是伫遮有忧伤痛悔求主赦免的人，伫遮有遐个真真正正听见主的话就行为的，伫这个所在，兄弟姊妹同心自执，欢喜徛起，偌尼好，偌尼水，有贵气的油抹伫阿伦的头壳顶。有黑文的甘露来普遍抗伫锡安山，愿咱富强教会成做一个上帝所恩典的所在，是一个受祝福的所在。主的殿有荣耀，因为咱同自执作为见证这个荣耀。咱要做一个祈祷，然后咱准备来领受这个祝福的圣餐。主，阮的上帝，感谢你，阮台湾，阮真侪你的百姓。互你会听伫阮中间来施行，主，我们谦卑伫你面前领受这款的祝福，愿主你听甲阮支持，也愿通过圣餐来见证你的恩典甲疼痛。你互阮伫圣餐中看见你的拯救甲祝福，也愿教会富强教会真做一个兄弟姊妹三听好好自执，见证上帝荣耀的所在。互阮富强教会真做一个兄弟姊妹三听自执，有油抹伫阿伦的头壳顶，到喙鬚，以及到颔棍，也亲像迄文的露水，降落伫锡安的山岭。而且我要领受你的祝福，我要领受你永远的活命。主啊，疫情经过2冬，对阮侪的威胁，总是感谢主，阮平安来度过。我们拄起遐的艰难，拄起遐的侪的惊吓，互阮搁再自执，见证上帝你同在喜乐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下四位，咱要